没有音效的片子是没有灵魂的。想要打造大片视听效果，你必须懂得音效包装。大到电影，小到短视频，一部影片的音效有环境音效、拟声音效、转场音效、联想音效等等。通过各类音效层层组接，才能创建立体的感官世界。以这一段剪好的《阿凡达》片段为例，首先给它添加一段背景音乐，做影片整体情绪渲染，听一下效果。分析这段素材，根据画面内容找到可发声的物体，比如翼龙翅膀扇动、翼龙叫声以及海浪环境音效、吹号角的声音等，找到并添加上，用于营造氛围，增加视听立体感、层次感。听一下效果。这里是一段水下的画面，找到水声并添加上，听一下效果。这一段素材发生物体主要有电焊、工厂环境声，找到并添加上，还有直升机起飞，由远到近。我们可以把音效声音大小由低到高，让人有种身临其境的感觉，听一下效果。最后一段是在森林的画面，有踩踏草地声、拨弄树枝声、鸟叫环境音和手中的抢栓声音，找到并添上，完整听一下效果。整个过程是不是一点都不难？重要的是要有音效库，给大家准备了精选音效和集库，都做好了分类，各种类型都有，一包在手音效不愁。